在还是来了。我也没有想到会有这个问题啊！这是我们成立以来最大的危机呢。目前常用的音效库没有这类的音效。为了未来的业务，这个问题迟早都必须解决。我们一个一个来试吧。嘿嘿嘿嘿嘿嘿嘿。那是什么东西？哦，你难道是第一次看见食物吗？难道是要用那个？这个也太粗了吧！放心，触感很舒服的。黏黏滑滑的，好恶心哦！只有一开始而已，很快就会习惯的。这种东西怎么习惯？这样如何？哦，那个东西太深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我会负责。你居然直接把手伸进……如何？快到了吗？快到了，就差一点点。哦哟，快点啦！3秒钟你早就过了。我努力了，差2口啦。你们2个不要再玩食物了，试下一个。如何？怎么样？用力一点。这样感觉对了吗？好像有感觉了，继续加把劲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你好棒啊！到底下了。没错。还没开始录就把力气用尽是怎样啊？下一个。查甫人吼，千万唔通剩一支嘴啦。换我来，你还可以吧？换个姿势应该没问题。不要只打一边，不是还有另外一边吗？只要想做，你还是做得到吗？继续，不要停啊！不过就是头猪发出的声音还挺不错的嘛。所以到底是美国猪好还是台湾猪好啊？谁在乎啊？当时叫我不要玩食物的啊。还有，谁要吃美国猪啊？你看瘦巴巴的，一看就知道是打了太多瘦肉精。这个有通过国际标准呢。我飞边，就算饿死，死外边从这里跳下去，也不会吃你们一点美国猪。真香。你要把我们的道具吃光了啦！管他的。哎，怎么样？所以有拿到我们想要的音效吗？感觉还是有一点微妙哎，感觉就是少了一点什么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我们在开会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从外面回来，我先洗个手。
刚在干嘛？没事。我一定拿得到啦，开什么玩笑？哎。